女子睡觉狂打呼就诊竟是肺腺癌。42岁的陈姓女子，长期因打呼影响睡眠品质，去年受不了到睡眠门诊就医，意外发现两侧肺部皆有肿瘤，确认是肺腺癌。陈女说，她从未吸烟，不煮菜，也无家族病史，每周都上健身房，至今皆难以相信罹癌。医师推估，恐是打呼缺氧，导致自由基攻击正常组织，才引发癌症。打呼意外发现罹癌，至今都难以相信是事实。陈女表示，去年因为换了新工作，不希望打呼影响睡眠品质，到医院求医寻求改善，从未想过可能是罹癌，到现在都不敢告诉家人。双和医院胸腔内科主任李刚元表示，发现陈女罹患肺腺癌是偶然，因为打呼通常不会和肺腺癌做联想。恰好当初兼任睡眠门诊的是胸腔科医师，询问陈女近年是否有接受胸腔摄影，结果发现她的两侧肺部有不正常阴影，因而揪出肺腺癌。李刚远搜寻打呼与肺腺癌的关联性，发现国内曾运用健保资料库做一研究，研究中发现经常打呼以及睡眠中止症的睡眠障碍患者，较一般人罹患肺腺癌的风险要高，只是两者的关联性不明。李刚远推论，打呼或睡眠中止症会让人在睡眠时呈现缺氧状态，因此让体内过氧化物，俗称自由基增加，才增加罹患癌症的风险。但他强调这只是推论，临床上没有证实。李刚远表示，肺炎高居国人10大癌症死因的第一位。罹患肺炎的病患平均折寿11.7年，每5个台湾女性肺炎当中，就有4个为肺腺癌。由于症状不明显，近60%肺腺癌患者发现时会有远端器官转移。医师呼吁，民众一定要定时做健康检查，若发现呼吸不顺、走路不稳等问题，都需提高警觉，到医院做检查，才能及早发现、及早治疗。2015年12月16日，联合报记者陈宇欣台北报道。谢谢您的使用。听新闻是一个新形态的网络新闻广播服务，不用看，用听的就可以掌握世界脉动。